我前夫他也是尿量会乱喷，可是当我女儿在学习如厕的时候，她是用手摸在那个有尿的马桶盖，我相信你就会疯掉，你的包容度可能只有对老公。尿尿尿一圈，其实我觉得就自己擦一下也没有关系，反而我觉得不要去嫌弃他。所以各位喜欢乱喷尿的男生，Libby 非常乐意帮你们擦尿。对，我真的我不在意哦，我不在意，可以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小姐不惜地。